家坐，大家坐。那我们现在要选。来喽，选干部喽。有没有那个干部表？有，利用它。等一下，学姐会先打干部的明细给大家看。大家想一下，刚在自我介绍的过程中，谁比较适合做什么职位？对。我做一个兴趣副班长。我们有之前的班带都在这边，等一下可以让他们介绍一下班带的职位。晚一点，如果应该是防灾宣导完，有选到干部的都到前面来。对，等一下如果干部全部选完之后，麻烦干部留下来哈。还有班带，就是班级代表的意思啦，就是之前的班长。副班带，就是之前的副班长。公关，哦，这个重要了。不要这样，我以前是公关好不好？公关就是直接出去跟人家别的系找联谊，对，最容易跟人家牵线的那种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当公关都不会在一起，然后莫名其妙他身边的朋友都会一个一个在一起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就会跟别系的公关在一起。就像小孩会跟别系。再还有什么？服务，服务是之前是干嘛啊？扫地对不对？扫地对不对？服务不用扫，但是每次他都要到。对，他负责叫人家去扫地。这是什么东西？等一下。为什么叫水鬼？有请班带。班带，真的，大家有热情的就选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所以有热情就选啊。班带对未来以后公司，真的啦，会学习到很多。真的，因为你到班带，你会学到很多，帮班上处理很多事情。他跟班长不太一样，他比较大一点。之前的班长就是小老师，现在的班带就是大家长，知道吗？对，现在班带比之前的班长还大一点，就是比导师小一点点这样而已。对，然后通常你们的导师只有在开放会才会出现，其他的时间一律都是由你们班带做服务。对，班带可以决定你们之后发出来的便当，想要自己要吃什么。哦，真的，我最喜欢当班带。然后听演讲之后，班带。你看我们前后任班带都讲话了，你看看。班带就是班上一条狗。有没有叫我们六家？但我们会有很多回忆啊，虽然那时候很累，好不好？狗狗不打。很舒服啊。有吗？大家？有啊，看到都是要参加的。那么多人一晚上。哦，这样大家看得到吗？有没有人看不到？坐后面的。看不到举手一下，我再要调大一点。不知道再大一点，有人看不到？班带啊，会讲那种茶。那我等一下选班带了吗？很快认识全班人。什么一起啊？等一下我们选干部的方式就是用提名的，然后先自愿，再提名，再投票，再表决，好不好？连 Kerry 都不会打。我不会打 Kerry。就是拿东西啊，然后给大家两个现任的班带现在都在讲很轻松，然后当时他们在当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他们讲的。这真的很轻松啊，就只要你有想一下我在干嘛，我以前在干嘛。吃便当啊，我以前就在吃便当、领便当、订便当啊，然后看大家喜欢吃什么，可是其实是我自己在想吃什么。就是你可以决定班上同学的生杀大权，要吃什么，雷不雷？然后你是真的可以很快认识每个人，你一定会跟每个人搭话，因为你一定会收到资料。对，你会收资料，然后像在礼堂的时候点名，也是班带在点名，然后就很快就会认识每个人。班带反正是一个哦，学艺。学艺要订书，因为现在大学的书籍不是像你们高中一样学校统一订好，然后到班上这样发，而是你们老师跟你们讲是什么书，
们的学艺是跟书轩啊，对，跟书轩，总务收钱，学艺发书，然后要去跟书轩订书。有辅导这个职位吗？辅导。哎，学长姐也会提醒一下，辅导是。辅导选址啊，两缺。就是你一个学期都不会知道辅导是谁之类的。作者顶漏的。那个有你们都有直系嘛，然后问一下，要买书之前问一下你的直系有没有书要给你们，你们就可以不用买了。哦，对，我们之后会有一个习大会，会让你们认识自己的直系学长姐。然后像1号几年实习在这边，2号在这边，3号阿香，就类似这样子。然后就是他们会传承书给你们，如果他们有留书的话。他们上一届用的，如果你们老师有要用的话，可以跟他们要书，对。然后如果真的没有书，老师要用新的书，你们才买新的书，不然你们的书费真的会很夸张。很贵。一本大概500-600块吧。很贵，说不定你一学期都没有用到它就。我有一次很夸张，一本这么厚的书，一本这么薄的英文课本比这本还贵，很夸张。但是英文都要用新的书。英文跟英听都是用新的书，然后他们的书都很贵，但是又很小一本。所以就先去找你的直系问一下有没有好好的。对，你的英听如果有自信、有把握，尽量考80分以上。人家在上课，你在宿舍睡觉，好。爽，就是他说的爽。那如果没有把握呢，尽量考低一点，差一点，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就是 A1 不好的。好了吗？那这样对职位还有什么不了解的吗？有没有想要问哪个职位还不了解的？举手。还是有人想要自己先选干部？有没有人自愿当以上哪一种干部的？不要说要当辅导哦，那个一个学期都没有人会认识你的那种哦。那再来，我们就要一个一个选哦，从头哦。好，让你们选，要从班带先，还是要从服务先？没有讲就我选的，我选就是班带咯。自己的权益哦，有些事情如果他没有弄好，你们地班不知道，你们自己要。最好就是认真一点，像这个，他超热情，对。对，返乡政策，哎对，你们中秋要回家，返乡政策赶快订哈，真的赶快订，赶快去买返乡政策，对。好了，选干部了。班带，哇，最快乐的工作，你会很快的认识班上所有人。有没有人要自愿？自愿，很重要，讲3次，嘿。自愿，哎，6次了。自愿第7，自愿8，自愿9，自愿10。好来，开放提名。写一个程式啊，写一个 random 啊。开放提名哦，如果你们自己班上不提名的话，我真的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哦。哎，程式有没有写一个那个随机抽号的那个 ？Google 有啊。放这里写一下。Google 找一下。我们计算机乱。开根号可以。取钱2个人。那个你们。那个你们之后大家就会有表演嘛，会选负责人，然后班带你是选人的，你可以不用负责，可能就是你想表演。真的，我们之后会有期初大家剧、期末大家剧，这2个东西都是要表演。然后你1年级跟2年级都要各出2个表演。那这个表演呢，班带有权利选择负责人，而且不用演出。现在也没有人有兴趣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个表演是10分钟哦，1场10分钟哦，然后你们要准备2场是20分钟哈。所以我跟你讲，现在班带选出来就好好去巴结班带，让。所以自己当班带又当负责人最好。对，自己帮自己，还自己故意拍。可以吗？还是要给你们思考的时间？点头摇头，试一下好不好？这样我都不知道怎么讲下去了。我们要产生段数了。
没有人提名。真的没有人要提名吗？班代？还是你们对什么职位有兴趣，想要先自愿报名的？对，学艺就是订书，书轩就是 Seven， 就是二餐楼下那个，对，就去找那边，老师会跟你讲，找书轩谁，或是有些老师会帮你处理好。没有，就订书，整个学期就是订书。而且就只有忙开学那个时候，对对对。学习开始的时候。对对。不要这样，这跟高中、国中那个家长不一样，这个有用的。啊？搬书就找班上自己同学去搬这样。哎，你要当什么？他当班带。啊？当什么？再讲一次。睡了。来，班带几号？46。哎，大家有没有来听他自我介绍一次？有人不知道班带叫什么吗？班带 FB 都要先加，什么事都问他。来，出来再一次吧。这次真的要考试哦，等一下全部人选出来之后，我会问班上某一个人，班带是什么名字，副班带是什么名字，所以现在纸笔准备好啊。自我介绍。对。大家好，我叫林玉婷，然后我是46号 ，FB 的名字就是林玉婷，就可以搜寻一下。然后我喜欢运动，对，可以一起，然后恐怖片、电影都可以一起。谢谢大家。包子，班带叫什么名字？再忘记哈，佑哥。哎，先，啊，有了是不是？来，再来，副班带有没有要当他的帮手？就爽缺啊。爽缺。副班带真的，哎，最会抢，真的，副班带真的很闲，就是只有体育老师会找你，要收那个游泳的表而已，就没有了，其他事情就没有。哦。不是班带在做。哎，他们才认识你啊！他做体育哎。33。要自我介绍吗？点头摇头，全班。好，来看吧。对，那个你们自己去商量一下哈，什么事情该处理、该分工的就尽量分工。好。班带不一定要把所有事情都拦着，你可以。这么无聊的。嗨，大家好，然后我叫赖君如，然后FB 就如同这个。他是4声。哦。请用虾米。谢谢，受教。赖王君如。然后我是天蝎座。台中人哈。台中人，对。是不是？学姐有认真在听。然后回台中可以找我哦，我超爱回家的。要找谁嘞？下一个老师，公关要一男一女。又有哥资源的公关。对。29嘛，对不对？我是公关，真的，但是，好，你已经确定要当公关了，好，写上去。哎，打错了。打错了啦。哎，有会打错佑哥的名字。哎，我跟全班呼吁一下哈，如果要请公关办联谊，麻烦大家请踊跃参加，因为据我们去年的经验来说，我们只要没有办，他们就会问说什么时候办联谊，然后我们只要约好了，他们就会说好害羞不想参加。对，所以麻烦大家如果要找公关办联谊，麻烦大家踊跃参加。嘿，还差一个女公关。哎呦，很想交朋友的。哎，有人举手，哎，有人举手对，来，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自我介绍。你跟佑哥一起啦，顺便让大家认识一下你们两个嘛，来啦，一起来自我介绍一下。好，不要你们各自己约哦。等一下。哎，学姐。哦，是鼓掌的意思啦哈。非常有话说。对不起，然后到学艺喽。哦，是哦。6号哦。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陈宏瑞。宏瑞好哈。学艺1个嘛，对不对？对。
走5，最好是精密一点啊。算钱会算到哭啊！算钱会算到哭啊！会计好的，那之前有没有商科的？有没有？对，那种收音员，那个暑假打工有没有收钱的？有没有？来，有没有？有人提名了，有人提名了，就不要再推脱了啊！来32号，有人有想要跟他竞争的吗？有要竞争的意思吗？3秒、2秒、1秒，好，恭喜当选，好来。哇，你们都好安静，这样我好难接哦。对吧？你知道我们去年怎么选干部了吗？那个他呢？对，我们去年就是我们第一个，因为我们跟他们很熟，因为茶会的时候认识，然后我们就说班代哦，你看，就一群人在那边聊，等下班代选他，就那个等下公馆选他。然后我们一开始就说，公馆要选谁？吴怡轩。然后接下来他就开始报复，刚刚选到班代就开始那个公关要找谁，然后全部都马上瞬间选好。你们怎么这间那么干净啊？他们都不想陷害同学，所以我应该先买通一个同学，先陷害一次，然后之后就开始大混乱，对不对？康乐推，我当过康乐真的超推，游泳加分，所以我游泳才过，不然我不会游泳。有没有不会游泳、体育不好、运动不好、不喜欢打球、不喜欢跑步？真的，康乐基本上稳过了。康乐基本上稳过。体育这么好，有点机会给人家嘛？哎呀，你不会游泳？好，来31号。31。体育老师一样的哦，体育老师很好，体育老师人超好。可是他不能女生不要进去啊。所以如果男生不会游泳，最好是带个假发带进去，你知道吗？那康乐的工作大概就是学期初的时候帮老师收一下资料，然后就是上体育课的时候代操，还有那个运动校庆的时候要，对，运动会要参加什么项目？对，基本上资管系带校庆的贡献只有啦啦队，就被休运的干走了，对。这个学期怪怪的。好了吗？还有什么干部还没选的吗？根据我们刚刚的介绍，有没有人想要跟上面的人竞争一下干部的？竞争一下，只有当负责人很痛苦啊。不会啊，那个徐大会不是吗？他比较想很多活动，他到时候想办法踢笑哎。他写的。好了，我现在就是干部选完了，然后我再把活动跟你们讲一下哈。我们在这个系学会，不是在这个系里面，辅导，好，等一下我们整个讲解完之后再来选辅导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是1到4年级是大家庭，然后我们在一个时间会举行期初大家聚跟期末大家聚。那期初大家聚就是会让你们有的吃，有的喝，有的玩，有的拿礼物，有的看表演，对，就是一个园游会吗？不是园游会，活动，对，大型聊天聚会场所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基本上我们1、2年级要负责出活动，那1年级的就是出2个10分钟的活动分开，然后2年级也是要出2个活动10分钟的，对。然后我们到时候我们会长你们班代，请选出负责人 ，OK 吗？大家想一下哦，最好是可以大家一起参与的活动，对。不要全班到时候派一个水尾上去唱歌，这真的倒霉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你如果全体上去唱阿卡贝拉，我是接受了，好。对，但是不要一个人上去唱，对，可以哈。
什么相声啊，什么戏剧啊，什么跳舞啊，都可以。对，尽量精彩一点。真的。小家具就是你们直系学长姐会帮你们联络，到时候可能会1、2、3、4、5号，然后一群，然后就是学长姐约好去，就不一定啊，就类似1、3、5、7、9、26、8、10这样，17、15、19，然后就是一群人会约去某一个地方吃饭，然后他们会跟你讲一些事情。哦，对，这个是学长会请客的，偷偷跟你们讲啊。什么学长？这个新生学长会请啊。对。看看这个学姐挺好的。然后在之后期末会有个送酒，那就是变成我们邀请学长，就是大四学长们毕业，我们邀请他们吃一顿饭这样。就是跟1、2、3年级的你的子系就一起分担。不是你自己是会一起分担。对，一起分担这个钱这样子，就不会太多了，大概一个人多大概100-200块这样，100多块最多了。然后看你们去吃什么，你们如果要办去吃肉燥饭，也是随便你们的哈。但是你就看一下学长当初新生请你们的时候什么心意，你们就到时候知道了哈。好，再来你们大家想好了吗？还有一个服务要学，辅导嘛，对不对？辅导一个人出来当那个有理人口，有没有啊？我数3秒举手，有嘉奖的哦，然后不用干什么事的哦。来，等一下我数到1、2、3来举手，来1、2、3，哇，这么多人哦，洪志平在干嘛？来3个，学长姐帮我看一下，等一下谁最快哈？再一次哦。还是你要出来猜拳？你们商量一下。好了，出来猜拳好了，来，站起来就好，不用出来，站起来就好，3个站起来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咯，有点尴尬，微博你有点尴尬，来咯，剪刀石头布，你们是不是讲好谁要出石头谁要出布了？不要从我这边听不到，那就是34 OK， 34当我们的挂名人口，下学期预购重数了哈。等一下11点将会过来讲一些，就是什么防盗啊、防灾啊这些事情。对，有没有想要跟我们学长姐聊什么的？现在都可以聊 Q&A 时间。有没有